你知道当真正的黑帮大佬转型当演员，他们的演技能有多好吗？古惑仔系列电影中生番的扮演者陈志辉在一次采访中说，当年他在参演黑帮电影的时候，很多在電影中演大哥的演員，在現實生活中其實是真大哥，他們完美地詮釋了什麼叫人生如戲，全靠演技。以前嘅拍真係古惑仔噶嘛，而家做嗰就古惑仔嘅啫。今天我們就來盤點一下香港黑幫電影中的那些真大哥，期間我會穿插一些他們的人生經歷，看看他們在現實生活中誰的實力最強，為何會轉行去從事演員這個職業。由於視頻較長，所以分為上下兩集。第一位，陳奎安。1955年，陳奎安出生在香港，由於家庭貧困交不起學費，所以他只讀到了小學5年級就輟學回家了。陳奎安在一次採訪中說，由於當時他家離邵氏電影公司很近，所以他輟學回家以後就到邵氏電影公司去打工了。陳奎安進入邵氏電影公司以後，並沒有去從事演員這個職業，而是成為了一名攝影小工。當時陳奎安主要的工作就是幫助攝像師搬運機器。在邵氏電影公司當小工期間，陳奎安最大的夢想是成為攝像師。原本陳奎安以為只要在邵氏幹2-3年的小工，就會有人教他攝像技術，然後被提拔成攝像師。結果他在邵氏幹了5年，依舊沒人肯教他攝像技術，因為當時的那些攝像師都怕教會徒弟餓死師傅。當陳奎安知道自己學不到技術以後，他便有了轉行的想法。就在陳奎安不知道該幹什麼的時候，他的一個朋友突然找到了他，對他說有一個酒吧的老闆在招聘保安，而且給的工資很高，問他願不願意去。陳奎安一聽給的工資很高，他想都沒想就跟着朋友去面試了。等他到了面試現場之後，他才知道原來這個酒吧老闆招聘的並不是普通的保安，而是看場子的打手。看過黑幫電影的都知道，當時負責看場子的基本上都是幫會裡的大哥，所以陳奎安一開始並不願意從事這個工作，因為他當時不太想加入幫會。但是老闆給他開出了600塊錢一個月的高額工資。當時陳奎安在邵氏當小工的工資是60塊錢一個月，面對高額的薪資誘惑，陳奎安留了下來，並加入了幫會。加入幫會以後，陳奎安很快就成為了幫中的骨幹成員，並且還成為了西貢的話事人。小流氓小惡霸呢就唔講得，總之一句話就惡晒啦。後來有一次，陳奎安和幾個兄弟幫老闆去要賬的時候，不小心把對方砍成了重傷。由於陳奎安的長相特殊，對方只記住了他的樣子，所以對方報警以後，只有陳奎安自己被抓了。陳奎安被捕以後，警方讓他把其他幾個人給供出來，但是出於對朋友的仗義，他沒有供出其他兄弟，所以最終他被判了4年。但後來由於陳奎安在獄中的表現良好，所以最終他只坐了2年半的牢就被放了出來。出獄後的陳奎安決定痛改前非，因為他不想再進去了，所以他出獄之後沒有再去聯繫自己之前的兄弟和老闆。那麼陳奎安是如何成為一名演員的呢？陳奎安在一次採訪中說，他當時跟梁小龍的關係很好，梁小龍經常到他家去玩。後來梁小龍看他出獄以後遲遲找不到合適的工作，於是便讓他跟自己到影視圈去發展。陳奎安剛進入影視圈的時候，從事的是龍虎舞獅的工作，也就是我們常說的武打替身。後來有一天，陳奎安跑完龍套以後，在片場遇見了李修賢。當時李修賢正在籌拍一部名叫《皇家飯》的電影，電影中的大反派李修賢遲遲沒有找到合適的人選。當李修賢看到陳奎安以後，他覺得陳奎安的形象氣質很適合出演自己這部電影中的大反派，於是他便問陳奎安願不願意到自己的電影中去演一個大反派。陳奎安聽到李修賢讓自己演大反派後高興壞了，所以他直接答應了李修賢。這部電影上映以後，陳奎安憑借在電影中精彩的表演獲得了第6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男配角的提名。演技得到認可後，找陳奎安拍電影的導演就越來越多了。這裡劉琦，這裡投降輸一半，我投降，輸一半啊。第2位，黃子揚。1967年，黃子揚出生於香港，因他小時候活潑好動，導致他的母親以為他患有多動症，所以他的母親從小對他的管教非常嚴格。也正是因為這種過分嚴格的管教，導致黃子揚在很小的時候就出現了嚴重的叛逆心理。媽媽越讓他做好人，他就越想做壞人。後來，黃子揚為了脫離媽媽對自己的管束，他便開始在社會上結交一些不良青年，並且還加入了幫會。黃子揚在一次採訪中說，當時他為了報復自己的媽媽，所以他加入幫會以後做了很多壞事。他說他當時最喜歡打架，原因就是他覺得欺負別人的時候很威風。但隨着他欺負的人越來越多，他的仇家也越來越多。後來有一次，黃子揚跟幾個朋友在外面吃飯的時候，遭到了仇家的埋伏，黃子揚被砍成了重傷，而且還差點就失去了性命。但是這次的經歷並沒有讓黃子揚改邪歸正，傷好以後他繼續過起了刀光劍影的生活。直到他22歲那年，他開始突然理解媽媽了。
他知道妈妈对他严加管束是为了他好，所以他决定改过自新，去做一个好人。也是在这一年，黄子扬突然发现自己喜欢上了表演，于是他便报名去参加了 TVB 举办的银河接力大赛，并在这场比赛中获得了尖角组的冠军。这场比赛结束后，黄子扬凭借在比赛中获得的优异成绩，得到了很多大导演的赏识，于是他便开始进入影视圈发展。黄子扬进入影视圈以后演的基本上都是坏人，由于他年轻时的一些经历，让他演这些坏人的时候根本看不出表演的痕迹，所以他很快就在影视圈站稳了脚跟，并成为了观众心目中的坏人专业户。你又是谁啊？东兴何勇。第3位，吴志雄。1953年，吴志雄出生于中国香港，由于家庭贫困交不起学费，所以他在很小的时候便辍学回家了。吴志雄辍学回家以后，并没有像陈奎安一样去做苦力，而是直接开始在社会上到处游荡。在此期间，他结识了很多不良少年，后来在他们的介绍下，他加入了当时香港最大的黑社会帮派之一的和合图。吴志雄加入帮派以后，由于他敢打敢拼，所以他很快就成为了帮会中的骨干成员。吴志雄在一次采访中说，他在13、14岁的时候，手下就有100多名小弟了。他还说他在最巅峰的时候，不仅有2000多名小弟，还是铜锣湾、湾仔和天后等地的扛把子。但随着吴志雄的势力越来越大，他的仇家也越来越多。吴志雄在一次采访中说，当时他睡觉的时候，枕头下面都要放2把西瓜刀，目的就是害怕自己睡着以后仇家来报复自己。这样打打杀杀的日子让吴志雄寝食难安，于是他便有了退出江湖的想法。当时那个年代，香港最赚钱的工作就是演员了，再加上当时香港的很多影视公司都跟帮会有一定的关系，所以吴志雄就进入了影视行业发展，并成为了一名演员。纹身是一辈子的事，混黑社会也是一辈子。第4位，何家驹。1948年，何家驹出生于香港。何家驹小时候生活的地方叫九龙城寨，当时那个年代，这个地方除了穷以外，还是一个三不管的地方。何家驹在一次采访中说，他在很小的时候就经常见那些帮会大哥欺负人，但何家驹小时候却从来没有想过要学坏。他小的时候深知只有知识才能改变命运，所以何家驹小时候一直都很努力学习。后来他还凭借优异的成绩考上了香港大学，但当时何家驹家太穷了，他的父母根本拿不出学费供他去读大学，所以何家驹读完高中以后就只能被迫辍学回家，开启了他的打工生涯。何家驹的第一份工作是在一家报馆当编辑助理，由于何家驹天生聪明好学，所以他很快就从编辑助理成为了主编。但就在他准备在报馆大展拳脚的时候，他的老板却因经营不善破产了。后来何家驹拿出自己全部的积蓄买下了这家报馆。何家驹虽然出生在贫困家庭，但是他很有经商头脑，他只用了1年的时间就让这家报馆的生意转亏为盈，并且还赚了2000多万。当时的何家驹只有20多岁，突然的暴富让他很快就迷失在名利之中，并且还染上了赌博的恶习。我们都说10赌9输，何家驹也不例外，他只用了3天的时间就输掉了自己的全部身家。一般人经历了这样的事情可能会一蹶不振，但是何家驹并没有。他痛定思痛以后，决定戒掉赌博的恶习，然后从头再来。于是他便到一家广告公司当起了杂工。何家驹在广告公司当杂工的时候，他得到了广告公司一个导演的赏识。后来这个导演转行去当电影导演的时候，也把何家驹带进了电影圈发展。何家驹进入电影圈以后，他从事过很多职业，他当过导演、制片、编剧和经纪人。在何家驹做经纪人的时候，他带过很多大牌明星，其中就包括周润发、刘德华、吕良伟等大咖。那么何家驹是如何成为演员的呢？其实何家驹进入影视圈以后，他从来没有想过要从事演员这个职业。1987年，林岭东在拍摄《监狱风云》的时候，原本是邀请何家驹来帮助自己修改剧本的，但当何家驹修改完剧本以后，林岭东觉得他非常适合演大屯那个角色，于是林岭东便问何家驹愿不愿意演大屯。当何家驹听到让自己演大屯以后，他第一时间就拒绝了林岭东，并对他说，那个角色太坏了，跟现实中的我完全不一样，我演不了。但林岭东觉得这个角色非他莫属，于是便对他说道，我拍电影骂人的时候比大屯坏多了。在林岭东的再三劝说下，何家驹答应了他出演大屯。这部电影上映之后，何家驹凭借在剧中精彩的表演获得了第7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男配角的提名。演技得到认可后，何家驹片约不断，随后他便开始在各种电影中饰演恶人角色。何家驹从来没有在公开的采访中说过自己是否加入过帮派，但一些帮会成员在采访中曾说，何家驹曾经加入过当时香港最大的黑社会帮派之一的和合图。这个世上有的是伪君子，
有的是真小人，就像我这种。第5位，黄光亮。1958年，黄光亮出生在香港。他小时候家里十分贫困，他小时候最大的梦想就是早点长大，因为长大以后就可以出去挣钱贴补家用了。也正是有这样的想法，所以他在12岁那年就开启了他的打工生涯。但等黄光亮进入社会以后，他才发现挣钱没有他想的那么简单。由于他年纪小，又不会技术，又没有文化，所以当时的他只能从事一些底层工作。后来，香港电影行业发展起来了，各个电影公司都开始到处招募演员。1983年，25岁的黄光亮得到了大导演李修贤的赏识。李修贤让他在自己执导的电影《摩登衙门》中演了一个小配角。但当时的黄光亮并不想从事演员这个行业，原因是他觉得自己长得既不帅，也没有系统的学过表演。他觉得自己不可能在这一行出人头地，所以跑完这次龙套以后，他并没有直接进入影视圈发展。直到1987年，林岭东在筹拍《监狱风云》时，再次找到了黄光亮，邀请他出演这部电影中的傻彪一角。这部电影上映以后，黄光亮凭借自己在剧中精彩的表演，获得了第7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新人奖。演技得到认可以后，黄光亮才开始正式想要成为一名演员。随后他开始频繁地在各种电影中出演反派角色。虽然黄光亮也没有在公开的采访中说过自己是否加入过帮派，但一些帮会成员在采访中说，黄光亮也曾加入过当时香港最大的黑社会帮派之一的和合图。你要不服气，叫你老大找我谈。今天我们的节目就到此结束了，喜欢的可以点点关注去看上集，上集更精彩。